没走道儿呢。你个人觉得啥？你这人挺好。我也确实还行。你是？你一不谦虚。出来等我半天了，是不是啊？啊，挺冷的。啊，这儿近呢。眼前正。这位和蔼可亲的刘老师，就是很善良、上进啊，为人非常的和蔼，跟邻里了，跟邻居处的都非常好，就责任心，老实啊，对，要是要求对媳妇好，那是一定的了，是不是？对对，暖男，任劳耐用啊，你这对老人呢，对学生呢，那是啊，真是那啥玩意儿，没法形容。您咋这刘老师啊，他特别关注那啥玩意儿，老人了。刘老师有爱心的，有爱心，特别有爱心。平时溜达的这些阿姨呢，都跟着刘老师可熟了，是吗？一点啊，为人怎么样？为人挺好。那挺好的，哪用说？没有没有一错啥的。这些老人们，爱心老人，阿姨们一个一个行吗？我没事时候玩了，跟当村人玩玩，对咱们老人好。你提出离婚了，你不得有个原因吗？就是觉得自身没有啥价值，人家跟人不在一个水平线了，就是帮不上边了，自己感觉就是往俩这两条平行线了，两个人有差距了，有差距了啊！像爬楼，人家20楼，我才到5楼，在后面撵呢，撵不上了也啊，没想撵，那时候就没想撵，自感的自卑就离了。我始终相信经济基础决定成建筑，要不然。等一会儿了哈，介绍认识一下，叫刘宪斌。你好。陈峰41岁丧偶，育婴师工资3.4个千，有房无负担。瞅瞅大姐这身宽体胖的外貌，哈哈，属实够富态啊，一看就是家里不缺吃的。年少不知阿姨好错，把少女当成宝。我妈说这样式的女人就是一脸旺夫相啊。刚一见面，咱胖姐对这个眼镜哥产生了浓厚的兴趣，只是碍于女性不好意思主动，刘大哥也是老是木讷，不太爱说话。红娘看着俩人不吱声，也是干着急。叔叔多大岁数了？哎呀，77了。哎呀，那身体挺好的呀，身体挺好。属实有点老实过头了，连女方父母都忘问好了，直冲冲的往里屋进，这是干啥呢？大老爷还不好意思咋的？红娘赶紧缓和气氛，接着就询问大姐的父母对这大哥认可不？觉得跟姑娘合不合适？还行。希望这个你姑娘再找的另一半是个啥样的？找一个差不多过日子，正经过日子就完事儿了，是吧？也不要求太高了，别给我姑娘受气儿就完事儿了。这点应该不能，实在本分人。那就感谢了，那就挺好了。哎，正经过日子，别打别闹就完事儿了，是吧？我就这么点要求，没别的要求。最实在的要求了哈，姑娘能幸福就行，是不是？能生活好一些就行了。你们有没有啥要求啊？没有啥要求。他这小伙子能不能达到？这没有啥要求，叫他们年轻的谈起来，岁数大咱都没有那些要求啊。对姑娘好一些。对他好，能过日子就行，老实巴交小伙能过日子行。女方父母这边还是比较开明的，觉得只要对闺女好，本分人就行。我说刘老师，你这样表现可不行啊，在这样式的媳妇又相不成了，你必须主动和女方唠嗑，别磨磨蹭蹭的像个娘们似的。你叫陈芳是吗？对，陈芳。你呢？你贵姓？免贵姓名。
什么？大汉，大汉民族，老刘家吗？你是不是讲历史的？你知道吗？中国五大姓是啥？知道？你说给我听。李王张刘陈。你姓陈那个全国排第五大姓。对，我也知道，俺们姓陈的确实排前。但是你知道第四名姓刘。嗯，知道。第五名姓陈。是。第一名姓李。李王张刘陈。你沈阳的？你属什么的？我属那东西都没见过。嗯。你说吧。我说你没见过啥？我没见过，听过。你指定没见过，听过没用，没见过啥？十二叔，你指定没见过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我。我有十二叔。对呀。对呀。是龙。你见过吗？还给打个比，那个我说没见过吗？我说刘大哥你咋的？是跑人女方家讲课来了吗？感觉你这不是猜谜语，像是在讲冷笑话。哈哈，虽然听着没啥内涵，但他表现出主动进攻的架势，还是值得口头表扬两分钟的。胖姐对大哥幽默的讲话方式也表示非常有好感。真是情人眼里出西施，立马小迷妹附体啊！眼镜哥张着一嘴不太整齐的大板牙，却把咱方姐逗得嘎嘎直愣。刘大哥属实是超常发挥了。我是这个疫情期间呢，放假48天，开学这就4-5周没开学了，感觉一个人没意思，就非常想再找个老伴儿。说是那你看40岁都没老伴儿也正常吗？对不对？然后呢？心态这么老？那是心态老。我说实话，那不也真就那么事儿吗？对不对？你老伴感觉都四五六十岁，我就觉得听着别扭。40多岁的老小伙子找老伴，那不是很正常的事吗？没想到眼镜哥的一句找老伴，让咱芳姐心里属实一咯噔啊！40多岁都开始叫老伴了，心态就跟60-70的老大爷一样。应该人心态年轻点吧，就是吧。我姐他们都50了，有的人心态特别年轻，不像他说话这心态上去。不还行，说话唠嗑就是那么一说，也不一定心态就冷。虽然有点小插曲，但这并不妨碍芳姐喜欢他。虎头虎脑，时不时蹦出来一句话，惹得你捧腹大笑也挺好。要不然总是这柴米油盐日子过着有啥劲儿呢？俩人话也说了，笑也笑了，接着该说点正经的了吧。我就希望这人吧，外人善良，能真心过日子，知冷知热，这就比啥都强了，就这要求。我也是，我找个男朋友呢，也不需要你非有多少钱，你就稳当的过日子行。完了，主要是我就是想找个稳定收入或者是个体的人最好。条件吧，虽然是对于现在社会挺重要，不过我还是最看好的就是还是这个人。人要是觉得看好吧，剩下什么都是排在后面。要说这大哥大姐的要求都挺接地气的，相比老头老太太少了些张牙舞爪要钱的死猪。钱固然也很重要，但更看重的是俩人能否互补。接着胖姐就问出了憋在她心里的想法。我成家了，我要不想干了的话，你何必？我要是不想工作了，那时候你能对这个有什么想法什么看法吗？这个吧，这是个问题。但咋说呢，你这个年龄，我说心里话，你还不到退休时候。我就是我要想休息，我要找老公不也想过就是稍微轻松，我想干我就干，不想干我就不干。你对这个有什么想法呢？啊，那就这么说呗，就是你不想干，可能咱们条件稍差点，但是呢你能认可的条件也行，那没啥不行。但是我认为吧，你的年龄让你待，你能待住吗？我能待住吗？其实他就是那么说的，可以你随便休息，就这么一句话，其实我也不一定能待下去。不过他回答的有点，我不是那么看。哎呀，我去，这大哥纯纯一钢铁直男啊，表达的方式有千万种，他非得选择最遭人烦的这种，吓得红娘都替你捏把汗，咋听不出好赖话呢？人家上不上的其实不就是看你的态度吗？重要的不是过程，大姐就是想要个肯定的答复，说一句好听的哄哄能咋的？媳妇是用来哄得宠的，不是让你埋汰之对的。有点眼力价，赶紧说点好听的吧。人好才是最重要的。咱俩的标准是一样的。要不然能往一起兼容吗？那美女，我问你，你从感官上看，你觉得人咋样？还行。感官，你想啥说啥。就还行啊，印象还行啊。你听说还行，就非常不错了。说的心里话，看到你心里挺舒服的，那笑容给你，那个乐的开心，你开心，确实挺开心。爱笑都是优点，多开朗啊，这性格。你知道吧？我跟你说，世界上人成瘾了，最长寿的方法就是啥吗？不是吃多好，不是走了多远，人最长寿的方法，爱笑是排在第一位。想生一个，是不是挺喜欢孩子的？对，我挺喜欢。
那有那个打算，就是说婚后想要一个自己的孩子。如果要是准备有孩子，你会有啥想法呢？我这个刚才我想了也想到这个问题了，我是尊重女方，因为这个是女方说了一声，女方是想要我支持，女方不想要我不强求。这次眼睛挺好，我也确实还行。你是你爹不谦虚。那个就是嗯，上午这么来一点，我串了，就怎么消耗的，怎么串的，兄弟，我再弄一点点。我说你再，我这么我女生那块再一点点。哎，好，我是越来往近，越来过这么远。那什么，我就是咋的呢，找一个人就想和他真心过日子，走完后半生，过一个平凡的生活，平凡的日子，两人一起奋斗，把日子过好，让别人看着这点儿挺幸福的。你咋想的？你想规划什么？你说的就是我想的。太给力了。这幸福来得太突然了。哎呀啊，录到啥时候？我还有好的话没说呢。还没跟你说不够呢。哎呀，这不就妥了吗？